今天我们要带二宝去医院看一眼，因为他最近睡觉老是鼻涕呼呼呼的响，而且还咳嗽，咳得挺厉害的。干咳的声音都哑掉了。可是来老房子就还好，就是在4楼的话就有点咳，我就总担心会不会肺部有点问题。会不会跟咱们开空调有关系？我就总觉得空调是不是很干燥咯？哎，那天叫那个医生来，听说没啥问题。哦，你啥呀？但是他状态倒是挺好的，就老咳。我还听了呼呼的声音哦。哦，我们去看一下，放心。放心，他想吃了。保养。晚上是没回来，你就先做饭喽。我来去医院啊。我查这虽然去医看的，伊感觉少。啊。我发现他好不喜欢戴帽子，戴个帽子头扭来扭去的。可是他那个线门挺大的，就帮他吹风。袜子得穿上，不要老是光脚出去。我想现在太阳出这么大。你说会不会是甲流啊？我也不知道啊，应该不至于咱们传染给他吧？咱们都中招了呀。应该不会，咱们好多天了都。是啊，不要吓自己啊！你甲流好了吗？好了呀。我也好了。饿了。看一下，家里面有人有感冒吗？我们前段时间有咳嗽。这一阵子都1个、2个、3个人咳嗽。你这个还是因为流鼻涕引起的咳嗽。你特别是这么小的小孩子，他躺下去鼻涕是会往后倒流，然后因为鼻涕卡在喉咙，所以说咳有一个痰音，就呼噜呼噜的。然后这么小的小孩子，他又不懂得咳出来，也不懂得吐出来，所以说他要么就会咽下去，就会引起肠道积癌，甚至有一些会拉肚子。那喉咙你看了有没有？喉咙还好左边开个片剂的一个白白的小药片，你就给他抹成粉，一次给他吃个1/4，一天给他吃3次。像他这个平时要怎么注意？因为他这一次是第2次鼻涕。平时大人如果有感冒的话，尽量少接触孩子，不要室内把它关得紧紧的，让你空气不流通，然后又开上暖气暖和，细菌又容易滋生，所以说可能会加重。能看得出来他是有鼻炎还是应该不是？这还是感冒引起的，这。鼻涕也出来了。不笑，喝。笑啥呀？哇，吃药吃的这么好啊！哎呀，没了，你咋这么棒呢？好了，不弄了啊！你吃啥呢？嚼口香糖啊？他的底色差，我感觉跟他出生住院有关系。喝奶粉啊什么。那第一口不是母乳？那肯定没有几声过的还讲母乳了，体质会好一点点。而这鬼天气，忽冷忽热，把你的鸡腿洗干净哦。笑一个，帅哥，一会儿带你去见美女啊！要见美女涂一下咋了嘛？咋了？这美女不喜欢啊？姐姐你是不够美？要不弟弟咋不转过去呢？转过去看姐姐。不看啊？姐姐弟弟说你不是美女。我也感冒，你又感冒了？咳嗽咳得挺厉害。你赶紧下去。你说不定是去医院传染。痒咳得还挺厉害。宝宝，弟弟好可怜啊。对呀，他接二连三的生病，家里一个又一个，好几天没睡着了，扛不住了，哎。全家靠你了，你一倒就全家倒，你一定要把衣服穿好，口罩戴。